开毛豆外送货第103天，喝了10天乌梅汤，一点也没瘦。没想到感冒3天就瘦了2斤，看来什么减肥方法都没有生病来得快。算了一下，这个月才跑了9天车，出勤率创新低，最后1周了，怎么也要跑够3天。我这个垃圾袋，有人说容易掉，我怎么拽也掉不了。还有人说撕下来会流胶，那肯定是你撕的方法不对。4天没开工，先来个半日达热热身。最近得知小孩班上有个同学的家长也在茶博城开店，千万别让我遇到，因为我这人脸盲，遇到了我也认不出来，到时候该多尴尬。忘记提前点到达了，那就取完了再点。果然不出我所料，就知道要查我功夫。热死了，热死了！又接了个顺路小屁蛋，懒得下车库了，路边停一会问题不大。4624，我这还没送到地方，你就把收货码给我了。那我是不是可以不用送了？完美的顺路单。最幸运的是，刚要找停车位，就有人给我腾出个位置。最喜欢送银行的单了，好停车还不用上了。我好像又快要变成公鸭嗓了，说不出话。今天能开工就已经很不容易，所以你们不要要求太高，还是把袖套穿上吧。腿晒黑了没事，胳膊不能晒黑，毕竟胳膊黑的人比较显黑。终于记得把手机带着了，以免误没法锁车。这栋楼就在门口，懒得开进去了。门缝这么大，也不知道能拦住谁。建议所有大门都安装密码锁，省得敲门敲得我手疼。我怎么每次到滨湖就接不到单？到底要去哪才能等到单？我也不是故意的，开着开着就到吃饭的地方了，那就只能勉为其难吃个饭。还记得上次来这里想吃粉丝，结果停电没吃到，这次一定要补回来。先来一杯玉米汁，香嫩小玉米，感冒了就要多喝热水。还好没停电，这家哪都好，就是座位太难受了。大夏天的喝热饮也是挺难受的。这醋看着像掺了水，多来点。最爱的科技鸭血，瞧瞧我这吃饭姿势，累死人了。吃完饭鼻子终于通气了，神清气爽。饭后小甜点，这到底是谁设计的包装？真是费劲，一天竟然还要吃24粒。太佩服我自己了，我就不适合穿白衣服，实在没单啊，把这个7块小屁接了吧。智障导航竟然让我绕路这么远，直接从医院穿过去不就行了？有人吗？那个曲健。你刚刚买的对吧？我是骑手。啊？那骑手能刷点钱？他好像以为我是来自体的。反正已经接了2个小屁蛋了，再来一个也不影响吧？怎么看着像个无人仓呢？果然没猜错。哎，你好，能听见吗？能听见。跟在你的右手边7-7，转拉10斤。我想知道这种无人仓到底能赚钱吗？是不是大部分骑手都不愿意接单？临走前不能忘了关灯。先把要房的送了。到了这种地方，我怎么又开始心虚了？稍微停远点，应该没人来赶我走了吧？输入所有地点后，是拿东西吗？不客气。这单送完就回家，因为我又开始头疼头晕了。估计撑不了多久了。外卖。下班。4单竟然才51，今天算是小屁单开大会了。毕竟大单太远了，我也跑不动。不出意外的话，明天应该还会休养1天，后天见拜了个拜。